感谢主，也很谢谢苏牧师、吴牧师这样的邀请，让我有机会来参与我们教会5周年一系列的一些的特别的聚会。那在这2个主日呢，我有2个这个信息，还有2个专题，我也都很希望呢，都集中在跟家有关的信息，因为我常常说，除了主以外，家是我们的最爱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家。事实上，基督徒，如果我问大家，我们有几个家？我们基督徒有几个家？我听到有人说2个家。再想想看，我们有几个家？还是2个家吗？啊？还有几个家？1个家。再想想看，到底是1个家、2个家，还是几个家？人家说狡兔有3窟，我们基督徒当然至少也有3个家嘛那么，如果说3个家是哪3个家呢？是我们亲情的家，是我们属灵的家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家？什么家？天家嘛。我们有3个家。但是严格讲起来，我们在地上的生活，我们应当还有第4个家，也就是我们效忠的国家，其实也是一个家所以很有意思。我们从今生到来生，我们相关的这4个主要的家，就陪我们在这个时日里面走过今世，进入到永恒。那当然，我们在现实的生活，对基督徒来讲，2个最主要的家，当然一个是亲情的家，我们的家庭的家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属灵的家，教会。所以我这2个主日呢，那么今天就是要特别谈我们的亲情的这个家。那下礼拜我就是要特别强调我们属灵的家，这个教会。那其实如果你仔细看看这个2个题目，很类似。今天我们的题目叫做爱我们家的教会。下礼拜我要谈爱我们教会的家，有没有不一样啊？所有的字都一样，但是前面调一下是有一些不一样那我希望我们一起带着学习提醒，我们来领受神的信息。我们一起祷告。父神，我们谢谢你，你聚集我们在一起，成为一个属灵的大家庭。我们知道你是我们一家之主。我们在这主日里面，求主你继续用你的话语帮助造就我们，提醒我们，让我们讲的听的都同蒙造就，祷告丰富的生命。阿们。我们今天所读的圣经，我请问你们，如果从小有到教会参加主日学的话，是不是听了一次又一次呢？一定的。那如果我们听主日学老师讲这一段圣经的时候，那么一定是把撒该描述的就像圣经所说的，因为他个子矮小，然后主日学老师还特别会描述，干脆把他说他个子不但矮小，而且是很胖的，肥肥胖胖的一个矮的撒该，有没有？所以因为他这样的缘故呢，有一天知道主耶稣到他们的城市里面要走过，那一定是很轰动的，所以人很多，所以呢他看不到耶稣，只好爬到桑树上去看耶稣。我觉得主日学老师这样讲，当然有一半也是符合圣经的道理，因为圣经明明说撒该是矮的那胖的是老师的形容词。可是我们今天再仔细想一想，如果你把整个的这一段的经文，我们在今天要谈的信息，我们可以合理的推想，其实不只是因为撒该是矮又胖，所以他不得已爬到桑树上。记得圣经说撒该是什么样一个人啊？他是一个税吏长。请问税吏长大不大？很大的虽然没有像行政院长这么大，可是呢，这个税捐处的处长，坦白来讲，平常是比行政院长甚至比总统都还要伟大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一天到晚都盯着你的，对不对？不但很大，而且大家很怕，对不对？而且
圣经说他是一个财主，表示他又有势又有权。而且再仔细想一想哦，他这个钱从什么地方来的？照理说，一个公务员当官的，虽然他官很大，也很难成为一个大财主。所以他会变成一个大财主，很有可能的推理是，他是一个贪官污吏的卖国贼。为什么后面我要加上一个卖国贼呢？因为他当时当官的背后的统治者是罗马政府，而罗马政府是侵略者。所以你想想看，当时的老百姓，最少在耶利哥城他的这个同乡的人，认不认识这个贪官污吏的卖国贼呢？当然认识，不单单认识，很熟，不单单很熟，而且很怕他，不单单很怕他，而且又很恨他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是一个贪官污吏的卖国贼，所以这样的人，坦白来讲，以他的权势、地位跟财力，主耶稣要在他们的家前面走过，他倒可以请他的夫人站一个最好的位置，把最好的这个沙发椅拿到门口去坐着，有没有？何必要一个大官的他偷偷的跑到桑树上？圣经说，为什么我说他是偷偷的？他说他跑到耶利哥的前门的地方的树上，那这个动作跟他的身份地位很不一致，对不对？所以表示他有怎么样？有他的苦衷。因为我们一般如果光明正大，我们人多的地方，我们很喜欢去，你知道吗？一个人心有虚有亏的人啊，最怕人多的地方。如果以现在的民主的角度来看啊，撒该怕人多的地方会被丢鸡蛋，知道吗？对不对？那不单单会被丢鸡蛋，搞不好会被呛声；不单单会被呛声，搞不好有一些很冲动的人，反正我的钱都被你剥了，我跟你拼啊，我把你杀掉，有没有？这个是合理的推测。所以像他这样的人啊，人多的地方他最怕。不单单最怕，其实他也最没有面子，在那一天光明正大的迎接耶稣，因为他是一个大罪人。因为大家都知道主耶稣是圣人，对不对？最少当时如果有一些人不知道他是弥赛亚的话，也知道他是一个很圣洁的一个夫子，一个老师，有没有？所以这样的人，你这个大罪人，你敢光明正大的坐在你家的前面来迎接耶稣，不好意思吧？有没有？各位，我这样分析，你是不是比较更能够了解？除了主日学的版本以外，其实有成年人的版本。我们来看这段圣经，因为我这几句话的分析非常的重要。因为如果我们了解了这个以后，你就知道说，今天撒该信耶稣不是那么简单的，而且上帝今天借着主耶稣来拯救这个撒该，也不是那么的随便的。你看，撒该根本没有想到，他只是偷偷摸摸的、不好意思的爬到桑树上，想要偷偷的第一次看到这个耶稣，这样就好了。可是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耶稣竟然站在他的桑树下，直接一看，而且又怎么样？叫他的名字。你看，我相信撒该已经吓得不得了。不但他吓得不得了，我相信他其实一方面很惊喜，而且呢也很不好意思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马上成为大家注目的，他就本来就希望他只要偷偷的、摸摸的看就好，有没有？因为他不好意思让人说，连你这个人也来看耶稣，有没有？今天耶稣把他名字叫出来，大家如果用电影拍电影的话，你就知道那个时候镜头就对着这个撒该了，他就英文说他就被 put on the spot， 有没有？那这个是他最不喜欢的，更没有想到。耶稣马上进一步，不单单叫他的名字，而且说一句什么话？那个刚才读的圣经还记得吗？主耶稣向他只有讲一句话，说什么话？说撒该，快下来，快下来，干嘛？我今天怎么样？不只是住在你家，圣经不是这样讲，你们再去看，这个很重要。我今天必住在你家。你想想看，
这句话一讲出去，圣经说四周的人，我相信连他的门徒都说：“老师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啊？难道你不知道撒该是什么？是个大罪人，这个恶名昭彰的人，你怎么说你要去住在他的家？有没有？所以你看看，连群众都议论纷纷，而且连他的门徒一定想要保护他的老师。你想想看，我们一般的人，如果好人、圣人，我们巴不得去赶快去探访他，探访他，然后呢，记者还给我们照相。那个大坏人，你连站在他旁边都不想站在旁边，有没有？这是合理的、一般的想法。我相信那个时代的人也是一样。但是主耶稣竟然不只是说下来，我跟你合照，不是，而是说什么呀？说我今天必住在你家。如果主耶稣说下来，我们合照一张相已经够不对了，再加上主耶稣说来下来，我今天要去你家泡茶喝咖啡，那更不好了，有没有？因为你进入到他的家，而且不只是这样啊。主耶稣说，我今天不是要你下来跟我照相，也不是下来我要到你家去喝茶。主耶稣说什么？说我必住在你家。你知道，犹太人跟我们华人一样，当我们邀请一个人进入到我们家的时候，你一定是非常怎么样看重这个客人，对不对？尤其进一步，如果你邀请这个客人住在你家的话，你不会很随便的，你说对不对？表示那个关系应该是一个很信任、很亲密的一个关系。所以说是凭什么一个大罪人、从来不认识的人，就表述那么的热情，好像已经是老朋友了，有没有？我不知道施牧师跟吴牧师有没有这个经验。当年1980年，我在这个 Orange County。那是我从台湾来被邀聘第一个牧会的教会。那么，我跟师母，因为我们一直都是以家庭事工为主的一个服事，所以牧会的时候呢，当然我们也很希望我们把教会真的看作大家庭。所以有的时候我去探访呢，就有的时候容易就流露出这一种把教会当作家的那一种方式。比如说去探访几个弟兄姐妹，事先安排好了，突然想说，再绕过去不是李弟兄的家吗？我们也过去拜访他们。再绕过去不是陈弟兄的家吗？我们也去拜访他们，有没有？这个你想想看，这个是很平常的，尤其是刚刚从台湾来，又是一个以家庭事工为主的一个牧师。礼拜天同工就找牧师交通了，说：“叶牧师啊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在美国探访要事先 make appointment 的。”意思就是说，你在美国探访一个人，要先打电话。什么叫做 make appointment？ 其实就是要得到对方的允许才能过来，有没有？当然，那时候之前已经在美国读书，读了一个硕士、一个博士，其实我也跟华人教会有接触。当然，我想也知道这个是美国的文化。可是我总觉得说，我们教会嘛是一个家人，我要回家还要先问你的允许吗？有一点怪怪的啊。不过当然了，我们要入境随俗啊，我就答应同工从以后起。我每一次探访一定要得到你们的允许。你想想看，如果以这个角度来看，我们的主耶稣如果当年在我们的教会牧会，一定会被炒鱿鱼，你说对不对？因为他不单单去探访，没有那个 appointment， 连说要住在人家家都没有给人家问说好不好啊？如果主耶稣说我可不可以今天住在你家，这还算一点客气，已经够怪了。他主耶稣是怎么说的？我今天必住在你家，意思就是说，你没有选择，我就是要去你家。你想想看，真没有礼貌，对不对？但是从这件事情，我们就可以看到，我们的主跟一般人真的是不一样。就像连他的门徒都说：“主啊，千万不能啊！他是大罪人，你去他家的话，你的名声就被怎么样？被玷污了。怎么可以去他家？而且你要住在他家，像什么嘛啊？”耶稣回应什么话？他说：“人子来是要拯救那世上的人，岂不知撒该也是亚伯拉罕的子孙吗？”意思就是说，这些门徒用人的角度去看世上的事情，但是我们的主是用神的心意来彰显他对所有人的爱。
坦白来讲，就算撒该不是犹太人，我相信主也是一样。人子来是要拯救所有世上的人。耶稣不是讲过吗？有病的人才需要医生，对不对？撒该是个大罪人，没有错，就是因为他是个大罪人，那更是需要上帝的救恩，有没有？你看，连跟着他的门徒都连这个很基本的所谓的神的心意，弥赛亚到世上来的最主要的目的都搞不清楚。当然，我是很想要知道说，主耶稣去他家住几天，撒该那么有钱，用什么山珍海味、满汉全席来接待我们的耶稣啊？不过圣经当然不会想讲这些，就留给我们去做幻想啊。但是我们可以想象的合理的推测，一定是主客尽欢，说对不对？啊，而且不单单尽欢，在那住了几天的当中，主带给撒该生命截然不同的改变，有没有？我们看到他主耶稣离开的时候，宣告的那句话，就证明刚才我们的推测是对的。主说什么？说撒该，今天救恩已经临到什么？临到什么？后面这句话很重要哦。圣经我们要按照一次一次照圣经的。圣经说怎么样？说撒该，今天救恩已经临到这个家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这一句话有没有让你想到？其实，在新约圣经至少还有2个地方有类似这样的描述。一个是保罗在现在的所谓的欧洲第一次传福音，第一个信耶稣的一个妇女叫做吕迪亚，她是一个卖子布的这个妇女。圣经说，当她领了这个保罗所传的道回家以后，就带领她和她的一家信了主。好，这是另外一个地方有描述的。好，另外我再问大家，还有一处的圣经在哪里有记到类似这样的事情呢？是保罗跟希拉被下在监狱里面那个晚上发生的事情，还记不记得那个是什么事情啊？圣经说，半夜保罗跟希拉怎么样？唱诗祷告赞美神，就地大震动，很多的囚犯也许趁机就偷跑。可是，保罗跟希拉不但没有跑，而且又发生了一件很奇妙的事情。那个看守他的这个禁足以为保罗跟希拉这个大囚犯一定偷跑，那偷跑的话，他命也没有了，所以本来想要自己自杀，有没有？结果就在准备自杀的时候，发现他们竟然没有跑，那这个很奇怪。然后整个这样的一个过程，圣灵的感动让他不得已跪在保罗的面前，求问一件人类最彻底的根本的问题：说我当怎么行才可以得救？因为看到保罗跟希拉不是一般的人。触发了他向一个特别的神的仆人去求问怎么样个人得救的事情，有没有？那照理说，禁主问的这一句话，答案应当是什么？应当是你当信耶稣，你才可以得救，对不对？但是保罗不是这样宣告。保罗怎么宣告？使徒行传第16章30节，保罗怎么宣告？说你当信主耶稣。后面那句话更重要，说什么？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。而那天晚上，就像吕迪亚一样，领受的道以后，回家就带领一家信主，禁足就请保罗跟希拉到他家去，全家的人当晚就全部信耶稣，有没有？你看这3句的圣经都同样意思在说明什么？说明一个人信耶稣以后，会带出全家蒙恩得救的祝福。记得哦，圣经这3个地方都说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，而不是用你和你一家人都必得救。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这个？因为犹太人在用家跟家人的时候是不一样的，请记得后面我的说明。犹太人在说家的时候是包括家人、家里的仆人，还有在当时在家做客的客人。所以用一家比一家人还大，有没有？是不是这样？所以你看看，上帝的救恩的计划没有错。我们信耶稣，我们得救了。
可是上帝背后那个救恩要带出的祝福，请各位弟兄姐妹今天特别记得，上帝本来的心意是要，因为我信耶稣，我和我的一家人，包括再加上去，如果我们家有仆人，再加上如果我们家有很亲密的亲友来往的人，也会因为我们一个人信耶稣，他们也蒙恩得救。所以这个祝福大不大？非常的大。我们说我们要爱我们家的教会，我们要爱我们亲情的家。对基督徒来讲，第一个，而且是我们一直要努力的一个爱的一个见证跟结果，就是不单单要感谢我们自己的主，我们爱我们的家，我们也求神把他的这样的一个应许祝福能够印证在我们的家，让我们因为我们个人先得救了以后，不要只有停止在我得救而已，让我的一家，就算我们不敢说一家，就算我们现在没有仆人，但是最少我们可以说，让我的家人也得救，因为家人是我们的骨肉之亲，说对不对？好，你看我们教会鼓励我们传福音，我们向不认识的人华人传福音，我们甚至有时候千里迢迢的到海外，到偏远的地方去宣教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爱他们的灵魂，对不对？我们希望他们也得救。所以以这个角度来看，我们难道不爱我们自己亲人的骨肉之亲吗？再加上为什么我们要到偏远的地方，要到大华市场，要到我们的认识的朋友去跟他们传福音？因为传福音要有接触。那请问，跟家人接触，平常就那么多，难道我们没有机会吗？所以以这两点来看，向家人传福音，本来应当是最有条件，而且最有机会，而且最有动机。但是我常常去教会问这个问题：向我们的家人传福音容不容易？你们老实说，啊？有人说最不容易，很诚实的一个答案。诸位，我看他分析的结果应当是最容易。可是我们的答案常常是最不容易，那到底是什么？到底是哪一个是对啊？或者是这个之间为什么会产生？这个答案应当是最容易，可是结果是最不容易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有没有人要告诉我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我们向家人传福音，本来是最简单，也最有机会，也最有动机，可是却变成是最不容易？为什么？